理好啊。即摆要来试机，共款请入来啊3点看，过来试。来，咱来电池装啦。等下就无要看过。准备开机，来准备开机，来看一下哈。好，电池摆。等下要试差不多伫个，差不多伫个20公里啊，来回差不多伫个20公里。走来主管买凉水，比较试车。来开啊，批档有，批档关，批档有，批档关，批档关，哦，好。等下要来主管，差不多来回20公里。来啊买凉，比较试车，好出发。仪表板上蓝色贴纸写的是总里程，那等一下我们回来就知道整个里程总里程使用了多少，然后电池的状况是怎么样。来，这一颗电池是一位车主拿来维修的，因为他的电池装在车子上已经不能使用了。那目前已经修好了，我们请出我们的 3.0 来做一个道路实测。道路实测一直是高雄桥灯我自己一直以来习惯用的方式，因为这样最准确。尤其像这种大功率的那个电动机车啦、电动车，因为它在实际的使用上的话，都会使用到大功率，而且是连续的。那一般仪器的话，当然你要买那么大的功率的仪器也可以，但是非常的贵，而且它会比较恒定，就仪器会比较恒定。那在道路实测上的话，会比较有多样性，会比较与车主实际上使用的方式会比较接近，所以这样测出来的效果会最好，也更容易知道说我们自己将整个电池修好，或者说器具修好的时候，效果有没有达到我们要的水平。我们有全程的影片记录，测试道路实测的影片记录。那影片有点长，所以在某一些路段上会以2倍速的速度来播放影片。那在观看的时候比较省时间。道路实测实际上来讲会非常耗时间，但是高雄桥灯比较希望的是在自己的经验上累积，就像有时候修理一些东西，并不是真正说要靠它为生，主要是
要让自己能更去了解到更多不同的设计，它的原理，或者是自己的一个技术的累积到某一个程度，还是说需要说再另外学习一些新的技术。所以说，如果哪一天你要拿东西给高雄桥灯维修，但高雄桥灯说没有空，你也不要太伤心，因为真的是没有空。那基本上维修高雄桥灯说过，本身来讲就是一个技术的增进而已，或者说想了解自己的技术到哪一个部分，不管是维修的还是设计的。对，没有错。来看一下我们电池，电池就是维修的那一颗，一样。那这一段因为已经在填比较漂亮的路段，然后就直接以正常的速度播放，然后顺便测试，顺便看一下风景。当然，你如果有看这一支影片的话，也可以顺道看看这些漂亮的景色，也许对自己的心情也会变得好很多。因为这是旧电池，所以说在这路测的阶段来讲，不太会一直用 P 档，但是还是会运用一下，然后看整个状况是怎么样。所以说，其实旧电池一般的话，高雄桥灯比较建议大家不要常常去使用 P 档。因为旧电池它的整个能力都已经退化了。那你不要看 3.0， 其实 3.0 它的吃的电流很大。这一点在 3.0 的车主自己要注意一下。如果要继续使用旧电池的话，在整个运用上可能要稍微再修正一下。这样的话，你的电池的可运用性会比较高一点。从楠梓服务处出发到现在，目前大部分都是用一般档，当然都是满把。那到这边整个电池的表现状况也还不错，也没有任何状态。那一样可以用，那 P 档也可以开。那表示整个维修的成功基本上算是成功了。这个时间到这边路测的话，整个景色很漂亮，因为这个时间大部分的田地都会种那个稻子，那整个绿油油的，所以会很漂亮。那如果你是住在高雄附近的话，或许可以来在这一段时间可以来这边走一走，骑脚踏车也不错。路测道路实测的话，基本上还是有一个重点很重要，就是整个电力使用到后半段的时候，它整个效果会怎么样，这也是要特别去注意的。所以基本上
抓20多公里，刚好差不多就这一颗电池的可能的电量。那到时候就在比较没有电的时候，看它整个电池的表现怎么样，会不会因为电力不好之后有一些突发的状况会出现，这都是道路实测很重要的重点。就高雄桥墩的观察，在这边农地的话，应该有一些青农有大量的租用一些老农的田地，然后整个大面积的耕种，这是一个好现象。对于整个农业来讲，算是一个好现象，因为毕竟来讲，你一小块一小块的耕作，还不如一大块一大块的农地耕作会比较好。专门来少年啊，要来转啊，人来买啊，是煞个买一只金蕉的。
地势较低啦，这地势较低。哦，这登宝溪D区志洪池。哎呦！我买一个金蕉倒来。登宝溪D区志洪池，看应该是有效啦，毋过嘛是爱看即个迄落啦。我即个真正雨季来的时阵，看到底迄落效果有偌济。毋过即摆，咱讲坦白，即摆迄落，规个天气的迄落变化足大个。即摆落雨，即摆世界也落雨，普通拢足惨。无像以早迄拢迄落，即摆雨拢强降雨，凊彩落落拢超过以往的一个迄落，啊毋落就毋落。是医疗体系无介舒适。咱遮台湾算袂歹啦，台湾做了较好差。尤其阮南部遮，阮高雄遮，生活上啥物大改变。当然，这政府伊迄落做了控制了袂歹，防疫了袂到偌差。所以阮遮生活，阮遮高雄遮生活，大多数来讲是无啥物大改变。当然你若去一寡了，即摆去一寡
其他的话来讲就无，比如讲你生活上买物件啦，啥好款。当然有可能是我家己本身卡爹就跑走，无啥物包差别意思。你若讲其他的伫咧迄落，其他的我生活无像来讲，像我遮菜市啊嘛是，人嘛是，是无像以前遐济啦。我讲以前古早遐济，我遮人本来就较无，住伫遮人较无遐济啊。这所在上好还是口暗挂，呾洗手这介重要，莫互病去，你摸过物件落迄落。